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头条历史。地平里战役是发生在朝鲜战争第四次战役期间一次师级规模的短促战斗。从1951年2月13号到15号，中国人民志愿军集结了8个团的兵力，试图围歼美军一个加强团。最终志愿军因伤亡过大，获胜无望，被迫撤出战斗。这场不大不小的战役是志愿军入朝作战后遭遇的最大挫折，让志愿军将美军赶出朝鲜半岛的战略目标化作泡影。那么本期节目我们就来说一说这场规模不大、时间短暂的战斗是如何对整个朝鲜战局产生了重大影响，中国军队又在哪些关键的地方犯下了致命的错误。1951年1月，此时的中国军队自入朝作战以来已经发动了3次大规模战役，仅2个多月便将战线从鸭绿江边一口气推至三八线以南约80公里处，并攻下南韩首都汉城。新上任的美国第八集团军总司令李奇微敏锐地察觉到了中国军队礼败攻势的节奏，于是抓住时机发起突然反攻，迫使中国军队全线后撤并不断阻击，以迟滞联合国军的行动为后续部队完成集结争取时间。所谓礼败攻势，就是李奇微根据以往的作战资料得出中国军队的攻势最长的延续时间是78天，到了第八天随身携带的武器弹药和口粮用完，不撤也不行了。在志愿军的节节阻击下，以美国为首的联合国军在北开进的过程中，战线逐渐开始出现漏洞。到了2月，在东线的横城和底平里地区分别形成了2个突出部。为了阻挡美军北上的攻势，志愿军首先对横城发起反击，大败韩军，迫使整个联合军防线再度后撤，使底平里这个战略要塞显得更为突出。由于横城反击作战胜利结束，志愿军指挥部判断底平里地区的敌人已经逐步开始向南逃窜，估计防守兵力不足4个营。为了进一步扩大战果，于是集结了8个团的兵力，准备在2月13号向底平里发起进攻。但实际上，底平里一带的美军数量远不止志愿军预估的4个营。这个突出部位就更加明显了。根据情报，在横城反击作战之前，应该是4个营。根据以往的经验，底平里的美军一定会弃守逃跑。他不跑就消灭他了。在这里一共驻扎有美军第2师第23团、一个法国营、一个炮兵营以及20辆坦克的坦克中队，约5-6千人左右，并驻有坚固的防御工事。2月13号下午，在短暂的炮击之后，志愿军各部对底平里的美军发起了攻击。但是由于志愿军缺乏攻坚战所需的重武器，在美军的优势火力阻击下，首次攻击并不顺利，但仍凭借顽强的战斗意志，全然不顾自身的重大伤亡，持续不断地对美军坚固的防御阵地发起冲击。在志愿军的猛烈攻击下，底平里的美军确实曾出现过动摇。美军第2师第23团团长费里曼请求在第2天撤退，但集团军总司令李奇微却给底平里的美军下了死命令。为了不让中国军队威胁到友邻部队的侧翼，进而导致全线溃退，底平里必须死守到底。美军士兵虽然缺乏中国军人敢于牺牲的无畏精神，但在当时的情况下也爆发出了顽强的战斗力，坚守阵地宁死不退，战斗打得异常激烈。由于美军人数有限，为了更好地巩固美军在底平里的防御体系，美军主动放弃外围阵地，收缩防御，进而构筑了一个各师部队衔接异常紧密的环形防御阵地，外围是密密麻麻的铁丝网和反步兵地雷，在中心位置配备了6门155榴炮、18门105榴炮、50多门重迫击炮，另有数十辆防空自走炮和20辆坦克作为机动部队，可以随时向任何一个方向提供火力支援，并且弹药充足。仅13号晚上，美军便向志愿军倾泻了2.4万余各发型炮弹，远超整个朝鲜战争期间的平均水平。更要命的是，原本被调取配合底平里攻坚作战的炮兵第42团，因为过早暴露自己而遭到美军空袭，无法按时投入战斗，
只有几十门小口径山炮可供调用。据不完全统计，整个底坪里战斗，志愿军弹药耗尽，总共也只发射了3000多发炮弹，还不到2月13号一个晚上美军发射炮弹数量的零头。这使得进攻底坪里的志愿军完全是在缺乏火力掩护，没有重武器压制，只能拿着轻武器硬着头皮往上冲的情况下进行战斗。结果可想而知，从傍晚一直打到第二天天亮，什么也没有打下来，反倒自己却在美军的密集火力和天上飞机铺天盖地的轰炸扫射下伤亡惨重。14号夜里，志愿军重新组织了6个团兵力再次发起猛攻，志愿军官兵在火力极端劣势的情况下拼了命地往前冲，一度把美军的环形阵地撕开一个缺口。只要能再给志愿军一点时间，冲进基地内环与敌人短兵相接，使其火力优势无从发挥，则底坪里必然能够拿下。但是就在美军和法军的防御体系即将崩溃的关键时候，天亮了，大批美军战斗机蜂拥而至，帮助美军地面部队将志愿军赶了出去。到了15号下午，美军大批增援部队在一支坦克中队的掩护下到达底坪里。虽然在志愿军的顽强阻击下，只有很小一部分美军坦克和步兵突进底坪里，但这对于守军来说无疑是一剂威力巨大的强心剂。此时美军的防御阵地前早已是尸横遍野，血流成河，眼看即便是付出再多牺牲也无力突破美军的防御。最终经彭德怀同意，在底坪里参战的部队全部撤出战斗，底坪里战斗到此结束。经不完全统计，这次战斗志愿军前后一共投入了8个团20000人左右，伤亡3至4000人，而美军仅伤亡不到800人。战后有人点评，中国军队在底坪里战斗中的表现可以说是一场彻头彻尾的失败，除了前线士兵视死如归，拼了命地向前冲外，在指挥和作战部署上几乎没有任何可圈可点的地方。从客观原因上讲，志愿军部队在经过几次大规模的连续作战后，不仅减员较大，而且极为疲惫，再加上战线延长，补给困难，粮弹缺乏，尤其是缺乏反坦克武器和攻坚爆破器材，给志愿军攻坚美军坚固的防御工事带来了很大的困难。不过底坪里战斗的失利主要原因还是在于指挥员在连打胜仗的情况下以惯性思维的方式进行决策，并在情报获取、战术选择和作战组织上存在很大的失误。首先，由于志愿军在入朝作战之初以穿插迂回的战术对付美韩联军屡战屡胜，敌军为免遭志愿军突破防线后迂回包抄，往往一触即溃，使得志愿军在指挥上出现了较为严重的惯性思维，以为在横城反击战取得胜利后，以美国为首的联合国军会立即后撤，无心固守位置突出的底坪里，但事实却与战前预期的截然相反。第二，由于战前缺乏对敌情的侦察和了解，志愿军指挥部错误地认为防守底坪里的敌军兵力不足4个营，约3000人左右，主力可能已经难逃，以8个团的兵力即便存在不满编的情况，也能以绝对优势兵力碾压底坪里守军。然而驻守底坪里的是有着坦克、重型火炮、自行高射炮加持，又得到法军1个营增援的整整一个加强团，还在当地收缩防御，构筑坚固的工事，顽强抵抗，大大超出志愿军的战前预估和作战能力范围。第三，在战术运用上，志愿军将国共内战期间形成的步兵密集冲击战术，也被美军称为人海战术，拿到了朝鲜战场上。不得不说，这在对付火力和战斗力明显低于美军的国民党军队来说非常有效。而在入朝期间，由于敌方不了解志愿军严重缺乏攻坚作战能力的情况，而对志愿军截断退路、分割围歼的战法极为恐惧，为避免被歼，往往一围即逃，一触即溃，从未坚守某点进行阵地防御。但经过几次战役之后，美军逐渐摸清了中国军队后勤补给困难、公路机动较慢、火力较弱以及攻坚能力较差等弱点，在底坪里战斗中一改以前的战术思想，不仅没有撤退的意图，反而加强防御，试图凭借坦克、重型火炮、移动高射炮还有轻重机枪以及来自空中的优势火力阻止志愿军向南发展。而志愿军指挥员却没有注意到敌方战术思想的变化，仍然以步兵密集冲击战术攻击阵地，不可避免地出现了极大的伤亡。最终
志愿军在这场战役的失败也让美军真正意识到自身和对手的特点在哪里。战线重新向北推进，底坪里之战标志着志愿军大规模大纵深的运动战略进攻阶段就此结束，转入以阵地防御战为主的战略相持阶段。关于这次战斗，中美韩三方在战后都给予了高度关注。中国方面认为，这是一次战略上损失远大于战术上损失的一次挫败。美军方面强调，这是自中国军队入朝作战以来朝鲜战局的一次重要转折点，跟这场战斗毫无半点关系的韩国军队却兴奋得要死，大肆吹嘘这是令人无比振奋的第二次仁川登陆。底坪里战役的惨败说明志愿军在指挥上确实有着不少严重的问题需要总结和反思，毕竟美军不是国军。但对于那些一边倒的指责言论，说志愿军只会人海战术和义和团攻势，欧阳却又不敢苟同。要知道当时解放军的武器装备跟美军的差距悬殊，等于是扫把对钢刀，解放军在武器不如人没有空中支援的情况下可以采取的战术是很有限的。这种情况下，如果想要达成战略目标，那就只能不惜一切代价。在朝鲜战场，志愿军小到连级规模的迂回包抄，大到集团军级别的两翼突破，这个战术在前三次战役都取得了很大的成功，可以算得上是将轻步兵的机动性和组织性发挥到了极致。底坪里的情况稍复杂些，志愿军的完美穿插、完美包围在吃下这群敌人的时候出现了问题，因为美军也学聪明了，知道避敌锋芒打消耗战，志愿军轻步兵的粮食弹药只能维持7天，因此长时间的消耗战是耗不起的。底坪里的真正失败原因在于轻敌。第四次战役前流传的从北到南一推就完、消灭敌人回家过年的口号，跟麦克阿瑟在长津湖战役的回家过圣诞节堪称交相辉映，一时余亮。最后的结果就是拉锯战，你南我北，接着打谁也别想过年回家。那么今天的节目就先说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